欢迎来到王一博粉丝渠道。如此开心，街舞放出后台花絮，王一博化身社交小达人，惊喜不断。这就是街舞放出王一博的录制花絮，全然不同的风格，俨然是成了一个社交小达人。期盼已久的这就是街舞即将开启，各种的海报释出，街舞大神悉数登场，让人万分期待了。刚刚我们又看到了全新造型的王一博，在回归这就是街舞后兴奋开心的模样，让人一时间恍惚了一下。想到去年那个一提到街舞，看到自己喜欢的街舞大神的表现，我们都惊掉下巴的王一博，各种的嗷嗷叫，各种的表情包，表情管理失控的场景。王一博，你怎么会两副面孔呢？曾经的那个酷葛，后来的那个奶葛，再到街舞的活泼的小爆，真是让人一时间不知道哪个才是王一博了。这次回归后，一到了录制后台，我们就看到了王一博眉开眼笑的模样。哎呀，这般开心，如此的热情，必然是遇到了熟人啊。的确如此，看到自己昔日的队员主动的跟各位打招呼，真是在自己的领域中，王一博可是非常放得开的。全然一个社交小达人的节奏，各种街舞式打招呼的方式，面对喜欢热爱的事情上，王一博从未遮遮掩掩，如此真实的一面，可真是让人大开眼界。特别是看到自己喜欢的街舞大神，让王一博贡献出表情包，大吃一惊，惊掉下巴，眉头紧锁， respect 手势不停摇的步步，还有那嗷嗷叫不停的步步步步步步，余音绕梁不绝于耳啊。这次王一博更是送上了三连发，招手比六比心三连发，还有那是不是挑眉的动作，看出来了，王一博对待喜欢的人态度那必然是180度大转变，一个托马斯回旋360度也有可能。总之那就是热情似火，点燃激情，爱到骨子里的喜欢。羡慕被王一博喜欢的人，果然是两副面孔啊。除此之外呢，我们看到了王一博全新的造型，虽然头发呢有点点没长出来，但是不妨碍他继续护下去啊。挑染发接起来，红色外套穿起来，格外的喜气洋洋，配合他那个兴奋又开心的小表情，真是妥妥的证明了我的主场我说了算的节奏。小豹子霸道起来还是挺有风采的，霸气中透着王者风范，我可以低调做人，也可以高调做事。跟步步哪怕语言交流有点问题，当时不妨碍人家通过手势表达想法啊，打招呼的方式就是这么简单粗暴，钢铁直男。嗨，步步，666，顺道比个心，爱你哟。啥时候王一博可以跟自家粉丝比心呢？算了，还是继续关注街舞吧。生日当天，王一博飞往街舞录制现场，队员送上了最诚挚的祝福，他也是开心的不要不要的。在自己的专属领域里，他是自由、开心、惬意、兴奋、活力、有灵魂的，有点点小臭屁的孩子，果然还是招人喜欢的。看他各种的小表情、小动作，必然是因为他兴奋了、开心了，才会有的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该频道以支持我们。